天都有朋友问说哈，有没有这个轻量的烽火台，再更小一点点，要带出去野营要用更小的。所以我今天就找时间去大创有一个49的商店里面，它有一个砧板哈，它是刚好是做这个样子的，那主要来说，它这边中间有3根。那刚刚的话，我就先把中间这一根拿掉。拿掉的用处是，其实这一根这是不锈钢做的哦。但这根不锈钢的话，它可以到时候可以在上面把上面架着，把上面架起来，利用它当成一个烤架。然后下面这边的话，我等一下会把这个4个点都切开。那这4个点都切开之后，我会把这一个不锈钢的立篮把它放上去，把它放在里面。那这边也变成说是一个可以折叠的烤架，然后这边就是一个烤盘在下面。那我们等一下来测试看看，等一下会在这个地方在这个地方做这4个点，把它切掉 ，OK。那这个刚刚的话就是都把这4个角都切下来，那变成说它是2根就是下摆的地方，下摆的地方接过去2根，然后上面的话旁边这边一样的，那中间的话我会把它折成烤架。OK， 那等一下在连接的地方呢，一样又用黄铜做上去。那这个公分数呢，我设定在大概2公分，下面2公分，上面2公分，所以总共这4节的话是4节的话都会做4公分，然后等一下就把它做上去。那像我一般切割的话，就是会去买一个切割器，像这样子的。那我设定在4公分的地方就会先画线，然后这样子旋转。那旋转完之后，这个就会切断这个用这种切割机比较干净，大家可以去买，可以买好一点的。你看这样子就下来了。那我总共要4节呢，所以还要再做记号。这样子就是，这边还有3节，1、2、3这样子 ，OK， 然后再去做切割。这个小的可以，如果说我之前那个大的你们做的没有那么顺手的话，我觉得这个方式应该是最好做的，但是它很小就是变成说你可能自己在户外野外的话，一个人做一个小烽火是可以，然后不然就是来煮饭。拿来煮饭的小的，然后用木炭也可以用那种圆形的木炭，然后这边可以放1个或2个木炭就可以，可能就一个小小的，然后专门在煮饭的，对，或者是也是肉厚铁板也是可以用小型的 ，OK。等一下做好的时候刚好我也是把小型的铁板放上去，因为其实现在这阵子都流行比较小型的东西，那小的那个铁锅你也可以放上去，这个一个人都还蛮好用的。你看这样子就已经2根了这样子转。3根，最后1根。好，这样子呢就是4根了，那我们就基本上已经
材料呢都已经准备好了，这样子使用，把它套上去，这个把它套上去，套上去。套上去，这是不是跟我们的那个上次做的那个基本上是一样的概念哦？自己在家试看看。这个很简单，因为它这个你不用再去折一些有的没的，也不用去剪，这个是非常容易。有没有？这个刚刚发现有一个问题，就是它这个的宽度的话比较宽，所以它做起来的时候，它这边的宽度是比较宽的，所以它没有办法说折叠，然后再折叠。所以等一下我要做的方式呢，就是把这一边的上面的宽度改良，变成跟上面一样的宽度。那这样子做起来的话，它就可以从折叠变成一个小的架子。那我们现在来测试看看怎么做。那一开始的话，先在这个地方呢做一个记号，这个就是我们等一下要弯曲的一个地方。那这个地方也是一样哦，做一个记号。这个地方就是我们要弯曲的地方。OK。那刚刚我做呢，就是把这个弯曲的地方呢，把它折回来。把它折回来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等一下接着要在这个地方做一个弯曲的动作，那这边我就要把它折成比较平整的状态哦。这个会比较不好处理，因为它本来是弯的。好，你们要把它折完之后，就尽量要弄得比较平整，不然效果看起来不好看。如果说不在意的话，其实如果说不用说一定要收那么小，其实这个动作你可以不一定要这么做。但是对我来说，如果没有收小的话，就感觉就没有意义了。所以我也会建议大家用这个方式去做看看。终于折完了哦，那我把它变小了之后啊，折完变小了之后，它就会变成这个形状。那这边的话是本来的宽度在这里，那这是本来的宽度，那我们变成设定到这个我们转角做记号这个地方，所以它就会变小了。那等一下我们在折叠的时候，它就可以折得更好这样子。OK， 那我们等一下来测试看看吧。好，终于把它做好喽。那这样子是只有大概50%完工，还有一些部分还没有处理。那这样子的长宽做成一样的长宽，这个宽度做成一样，4个面的宽度一样了之后呢，我就可以这样子折，然后折进去，因为我还没有做固定哈，这样子有没有？还没固定，它有可能会散开，还没固定。我固定完之后，效果就可以，我就比较不会散开来，这样子。做有没有感觉好很多？4个变成一个正方形之后，可以做的收整方式变成是这样，变成是这个方式啊。把它做好了之后啊，就是试着把这个架子把它放上去，然后放上去之后啊，铁丝穿过这个钢网的洞，然后像我现在会做记号。
因为我等一下做记号呢，这个部分的话，我会把它扩孔之后会让那个铜条插进去。用黑笔哦，在钢网上面做记号，等一下要把它扩孔哦。OK， 那在钢网上面的话，会看到隐约会看到是，看到吗？这个黑黑的这是刚刚做记号的地方，这里，还有，这里，如果他看不到的话，这里。怕看不到的话，你的记号就要做明显一点。OK， 那做记号的地方，我们就把它扩孔，很简单，就把洞变大就可以了。那么洞把它变大，洞变大。OK， 洞变大了之后，我们就可以直接穿过去。有没有？穿过来，再来，穿过来，有没有？这样子就穿过来了，这样这4个洞就扩大了。穿过来，然后把架子架上去。OK， 那这样子，我们今天的这个架子就做好了。把它放错。有这样子就做好了。那你看这边的话，有一个偏一点点，可以再把它调整过来。等一下我可以再把这个网子往旁边这边调整，那这样子就做好了。有没有看到？好，最后呢，我们就完成了这样子的烽火台。这样子的组合方式，你们觉得如何？我觉得质感还不错。那它下面的话是用我们的那个不锈钢的网子去做，那这个网子也是在大创买的，所以如果说你们自己有兴趣的话，我分享给大家，可以在家试着 DIY 做看看。那这边的话就刚好可以这样子做，那整体感觉像这样。今天在做加了一个一个不锈钢的这一个条，好，那不锈钢条的部分就是可以结合这两个。那这样子做的好处呢，就是它在施力的时候，它会比较强韧，它这两边的话会互相的一个拉住这个拉力，会让这个上面的支撑效果会更好。所以也建议大家可以也是再做一个钩子，甚至做2个钩子也是可以，做2个也可以。好，最后呢，我们来示范一下它的收纳的方式。它收纳的方式很简单哦，我们最快的方式是先把这两根先把它拆下来，这样子拆，这2根拆下来，这2根拆下来的时候，它这边的话就可以顺势这个底座2个把它拔起来，那最快的方式就是直接收进来这里，收到网子里面，然后呢，我们收到这个袋子里面。它这个网子因为它有弹性的，所以它网子收进去袋子里面的时候，它刚好可以拉起来。这样子，那铁板刚好前面有一个小袋子呢，铁板就可以把它放进来，这样子感觉就是收纳，也是很小。这个应该是 B5的袋子吧，这应该是 B5的袋子。
OK， 然后接下来不免俗的，我们还是一样要来量一下它的重量，它的重量。先归零，归零，归零了之后呢，我们来放上去。好，97、98、97克，这应该是很轻量的，97克。好，谢谢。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欢迎给我们订阅、点赞加分享，谢谢大家。这样子，就是它的完成体。其实也不对啦，我觉得好像都少了一个什么东西。这一定要再装一个这个才对啊，是不是？这样是不是好多了？这样才对嘛？是不是？